没想到这样包的洋葱饺子竟然这么好吃。嫂子，我从冰箱拿出一块牛肉来，咱去包个洋葱牛肉馅饺子吃吧。现在牛肉放洋葱好吃，一会儿我包洋葱去，放到水里泡一下，这个它好滑呀。看咱干种的洋葱，老烧好几味儿，也是切一下，这个好包啊。这葱头一看就是干种的，别看小也不行看吃，这颗味都一样的。这送的花钱买的。葱头包完了，我先和面去。行啊，我把葱头放冰箱等上几分钟，这样切的时候就不拉牙了。这牛肉还是过年前买的嘞，这拿出来也挺好。我和面，面里搁点盐，用凉水和面。把它放绞肉机里搅一下。好了，下面开始调肉馅儿，多放点生抽，放上老抽，放上蚝油，放上食用盐，放上胡椒粉。这个肉馅好吃的关键呢，就是放这个白汁粉。我这是2斤肉馅，放2克就行。它这个白汁粉呢，提醒增香效果可好了。只要调肉馅放这个白汁粉，香味翻倍。喜欢吃肉馅的，一定是这个白汁粉。再放点松茸馅，再少了多次的放上葱姜花椒水。进肉馅放150克到200克的料水就行。行，那肉馅差不多了，再切下洋葱。这洋葱冻了20分钟，这个再切一点也不拉牙了。行，洋葱切好了，放点姜末，再放好的熟油。俺娘不吃牛肉，再给她包一点猪肉的，最后再放香油提香。呵，咱调的馅儿都是香。开始包了，嫂子。行，好嘞。切切橘子。你要闻着我调这馅儿香不哈？出味的，这挺好吃的。关键是我调的馅儿香啊！你不快夸夸我？呵，你看又吹上了。我等着你夸，你可得夸哎！别心急啊，等饺子熟了好吃，我准夸夸你。那真好吃了。哎，菜墩儿干嘛了？快出来烧火啊！来人，我呀。开锅了，这个饺子。看，慢点。行了，行了，这会儿熟了。这大饺子，这饺子好吧？这饺子一个也不来盘的，这的。好了，饺子熟了，吃饭去。好嘞。那猪肉也熟了，快给娘。好吃吧？啊？行吧，挺香吧？看他包那饺子，呵，那汤汁啊，香吧？我包饺子。看着汤汁，每个地方都有汤汁，好吧？灌汤包。